女皇唤来少年伸出左腿，随后给他系上狗狗同款项圈。I want you here in England with me. You will be the son of my old age and the limb of my infirmity. 几日不行，矫情的贵族少年被爱人背叛，陷入沉睡整整六天。周边的王公大臣看着这奇异的景象，愣是没有一点。少年在蕾丝大床上昏睡六天，醒来后，他脱去累赘的假发，看着镜中优美的曲线和酮体，他竟然变成了一个女人。Same person, no difference at all. Just a different sex. 既然身体换了一个性别，那么服装也要跟着变换。他们的服装看似华丽高贵，实际上却十分臃肿和累赘，就像一把把枷锁，靠在那个。